创世电视，香港唯一一个24小时基督教电视台。在有线电视15台 Now TV 545台播放。还可以在创世网络电视和创世电视 App 收看。创世电视，将好信息传遍全球华人。以前我的地位是他放在第一位的嘛，现在放在第一位的是儿子，他就全副时间放在儿子上，也都要求我全副时间放在儿子上。我没想过阿祖是完全不觉得他是一个爹地，即他有他做他自己的生活，睡觉他有睡觉，做事做事。我觉得他身份是不同了，我们两个已经不是一起的伴侣，而是大家要对着照顾的对象，没得翻转头。事实上他对我也都不同了，好像当我一个仇人。我跟神说，神啊，这个儿子是 你所爱的，我相信他的性格都是你所赐的，但我觉得很难跟他相处。如果复和是你的心意的话，求你单单只是改变我。好像有把声音跟我说，其实神好爱你，甚至乎为你付出生命，他对你都是不需要有什么的回报去问你拿的。那我自己又怎样去得身边的人呢？信了主之后，我知道是要帮助他，而不是在他身上拿自己的满足。不会怀疑他对我爱有多少或者满足自己，因为我知道爱我，即係嗰個滿足個愛係喺神裏面攞到咯。以前會覺得咧，我娶咗佢，多多少少好似覺得佢係屬於我嘅，佢做嗰啲嘢係應份嘅。但係而家咧係覺得我會識得珍惜佢為我做嘅嘢啦。我好相信神設立嘅婚姻係俾我哋係一個享受嘅祝福嚟嘅。